叫醒上海啊，可以是 brunch， 啊可以是四大金刚。In my mind, there is a home, 上海有的6973家吃咖啡的地方，所以我啊有的念一家。Winter's cold beneath the vine。 老爷子的浪漫是买小菜的辰光，顺带被买束花。上六路高头吃老酒的地方，哪怕立了马路边浪也好吃。楼下头的超市比我还好熬夜。小区里向的流浪猫，总归有人可以拿伊照顾得老好的。一座廿四小时侪有回音的城市。